力片《我和我的祖国》于19日晚在京举行全阵容盛典，导演陈凯歌、张一白、管虎、薛晓璐、徐峥、宁浩、文牧野，参演本片的黄渤、欧豪、张译、任素汐、张嘉译、韩浩林、吴京、杜江、朱一龙、惠英红、任达华、葛优、王东、龚蓓碧、陈飞宇、田壮壮、宋佳、韩东君、耿乐、梁静、王天辰、樊宇杰、马伊琍、邵文、高亚麟、王道铁、马书良分别登台，逐一讲述每个故事深情承载的全民时代记忆，同时还分享了创作背后的经历与感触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